我先说两句哈。我们今天呢提已经提了很多次东风和他先生嘉文。我们这东风呢妙笔生花，这嘉文呢近墨者黑。他呢这次奋笔疾书，写了一段大家呢喜闻乐见、百听不厌的散句版。如有雷同，纯属巧合。今天晚上呢，我们呢特别的惜才爱才，我们就想用我们非常美妙的声音呢，让嘉文今天晚上嘉文一举成名。就现在，请大家欣赏我们的快板三句半。美国东北有座城，名人众多数不绝，有酒一人名声大。无业要问无业他是谁？牛顿无效掌门人，十年辛苦播五种。真神哎，当年威汉北大荒，上海出粮锦西飞，今朝领军在武林。更美沉香水绿如蓝，花红柳绿春天来，要问武林还有谁？官牌金字招牌绝不假，纵横天地有智慧，配合默契不用说，绝对遥想当年波士顿，武林高侠马维平，育德弟子千万家，搞定再有才能出，饮水不忘掘井人。师父十年风雨辉煌路，新学教开洗母花，学子一期又一期都上。也有中年来西湖，有南腰江湖的意，若是五字不美丽，多念国际赛场把名扬，点石成金出高徒，若问师从何门下，牛顿看到母亲真是出才子和佳人。